啊，就开始录影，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滑鼠是会闪的啊，那它就是正在录影啊。好，那我们今天要来上的课是市场程式设计，但是上礼拜我们已经先介绍了一个非常简单的程式啊，但是今天我们要先回到不是视窗的部分，也就是命令列的部分的写法啊。那首先我们要先跟各位介绍一下 C# 这个语言，可能各位没有学过。第一个这一个语言大概是在2001、2002年出来的。那微软是用它来怎么讲，就是取代像 VB 这样的语言过去在1991年、92年的时候，微软出了 VB 这样的语言那是为了它的视窗系统而设计的。那但是呢后来2002年的时候，因为 Java 在1995年的影响力越来越大，那微软就觉得Java 这样的语言有相当的好处，所以微软就出了一版他自己模仿 Java 所做出来的语言，那就叫做 C#。好，所以我们这学期所使用的语言 C# 是这样来的，也就是说它是微软模仿 Java 所做出来的一版语言。那原则上因为 Java 在1994、95年的时候就出现了，所以其实 Java 的语法很多微软还有再把它改进的部分，所以 C# 语言看起来它的那个语法的干净度会比 Java 好那C# 现在用的也算蛮广的啦就是比如说在微软的手机微软的游戏平台或视窗平台那你都可以看到用 C#， 甚至在开放源代码呢也有一版是 C# 的虚拟机引擎那个叫做Mono Mono 这个专案呢，它是开放源代码版的 C#， 所以你在 Linux 或BSD 这种作业系统底下，你有没有办法使用 C# 呢？答案是可以的因为你只要灌 Mono 这个环境你原则上就可以用 Mono 这个虚拟机来执行 C# 编出来的东西或者是用 Mono 来编译 C# 去执行都可以。好，那各位，你要学一个程式语言，第一个最重要的事情是你一定要先把它安装起来。各位不可能在课堂上听一听然后就会了这个世界，程式的世界没有那么神奇的事情，你课堂上听一听然后就会了保证不可能你游泳从来都不下水，绝对学不会游泳。学程式也一样，你学程式只是听一听教练讲解一下然后呢你就说我会了这是不可能的所以你一定要先把它安装起来。安装的方法像这样我这边有个连结Visual C# Express 中文版，其实我已经帮你找好了因为它这个网址有时候变来变去你这一页进去之后呢，你会发现它上面有什么 Ultimate 啊、Premier 啊、Professional、Test Professional、Team Foundation Server， 这些都不是你要的也不是我们要的，因为我们没有付钱，这些我们都不能下载那我们可以下载的是这个 Visual Studio Express 2012这是免费开发工具，所以这个是我们可以下载。回去就请各位去下载这一版那在这里你会看到说2012 for web， 2012 for Windows 8， 2012 for Windows Desktop。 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是 web 的开发工具，就是 ASP.NET 那一套的东西那这是 Windows 8， 那各位应该大部分的人还没灌 Windows 8 吧所以应该不是这一版。那各位灌的应该是这一版就是 for Windows Desktop， Desktop 就是桌上型电脑 OK。好，那 Team Foundation Server Express 这是团队合作的关于伺服器的所以我们不是要用这一版，我们就是简单的这一版 Desktop 就可以了。好，那你选择下载语言之后呢，就选立即安装或者是立即下载
都可以哦。那这两个可能有点不一样哦，我自己也没测过哦。那我们可以随便点一下去试试看就知道了啊、哦。那你就会发现立即安装很小，那代表说这个东西其实是你它这个小程式会再去负责在网络上把很大的东西下载下来，然后安装在你的电脑啊、哦，一边下载一边安装。那这个 desktop 应该就是很大的程式哦。那就是说，你如果下载这一版，你看它621MB，那也就是说你下载完之后，其实所有程式都在你这边。它安装的时候，你网络断线也没关系啊。那这个是啊、下面的这一个版本啊。好，那我现在因为我们已经都有了，所以取消掉。那刚刚我发现一件事情哦。我在启动这个东西的时候呢，他要我输入注册码哈、哦。那如果他要你输入注册码的时候，请你注意一件事，我现在已经注册完毕了，所以没有问题哈、哦。那有些人的电脑，我发现我们电脑教室安装的时候可能没有输入注册码 ，OK 啊、所以可能会他要求你要输入注册码。那但是这时候你输入的话，可能效用不见得有用哦，因为你有还原系统。所以不知道输入注册码有没有用那所以如果有出现注册码的情况，请跟那个建廷讲一下好了，让他先帮你解开一下、哦、那这样子再输入注册码才会有用、哦、好，那这是我们的下载怎么样下载这一个 Visual C Sharp Express 的开发环境、哦、那至于怎么安装哦？其实很简单哦，我们这边还找了一个网络上别人录影的，应该不叫录影哈、哦，就是讲文章啊、介绍怎么样子安装的哈、哦。那其实没有什么啦，就是一直按下一步而已啊、哦。这是简单的事情啊、哦。那最后就是你这个东西在一个月之内呢要注册，如果你没有注册，在一个月的时候它会跑出来强制你要注册，不然就不能用。啊，那这时候呢，你就按立即注册。然后，如果你没有 Microsoft 的账号，你可能要先申请一个。啊，申请完之后，啊，你再按这个，它会给你一个注册金钥在网页画面上，你把它贴上来。啊，按完成注册就可以了。啊，好，那这是我们的下载的大致说明的过程啊。好，接下来呢，那 C Sharp 可以做什么事情、哦、事实上 C Sharp 它现在可以做的事情是微软电脑里面几乎所有的事情它几乎都可以做、哦、那像视窗、哦、资料库、网路、网页、手机、游戏、哦、那它的视窗就是像 Windows Phone、哦、WPF、哦、这一些、哦、前端的函式库、哦，那资料库呢？微软有 SQL Server， 那免费的有 SQL Server Express 啊、哦，都是 Express 版，在微软里面其实都是免费的意思啊、哦。好，那网络的部分，其实 C Sharp 也可以写网络程式哦，它里面本来就有 Socket 这种函式库，甚至它也有像Windows Communication Foundation 这种比较进阶的函式库、哦。那网页的部分，微软有ASP.NET 里面也是用 C Sharp 可以写，也可以用 VB.NET 可以写，对。好，那手机的部分呢，微软的 Windows Phone 基本上就是用，目前应该是用 Silverlight WPF 那一套。那游戏的部分目前原则上应该是 SNA， 微软主推的是 SNA， 所以它C Sharp 在这部分都可以用。那视窗的部分哈、哦，那现在是 Windows Phone。那如果是赵宇贤老师，其实他现在大部分会是教 WPF 哈、哦。那但是有一好必有一坏哦 ，Windows Phone 比较简单啊、哦、，Windows Phone 比较旧，但是比较简单啊、哦。WPF 比较新，但是呢，它有使用 SML 来设计界面，所以对同学来讲，有些人会觉得很不习惯啊。哦，好，那这是我们这学期会用 Windows Phone。好，那接下来资料库的部分哈、哦，你可以灌可以存取微软的 SS 或者是 MS SQL 的 SQL Server 或
SQL Server Express 啊。那微软的资料库是下了很多功夫啦，但是其实开放源代码领域很多人会用 MySQL 啊。那 MySQL 的等级大概是比较属于这两个中间的啊。那它大概效能调整上可能还不如 SQL Server， 但是呢，应该比 SS 好啊。好，那网络上面呢，它有支援一些 TCP/IP 的基本函数库叫 socket 啊，那它也有很多网络物件啊，像 web request 啊这些啊。那网页的部分呢，它主要是支援一个 server 叫做 IIS 啊。那如果你是在开发源代码开发程式用 PHP 之类的，你会发现他们用的叫 Apache 啊 ，Apache 这个 server。那在 Windows 上面其实也可以使用 Apache 啊，所以你用 IIS 也会用 Apache 应该都可以。但是如果你要用的是 Visual Studio， 那最好是直接使用 IIS 啊。好，那这个我们这学期都不会讲，不会用到哈。原则上这些东西除了视窗程式以外的东西，我们这学期大概都不会用到。但是未来各位可能会用到，比如说教网页设计啊之类的，那时候可能会用到。好，那之后如果我有开像网络程式设计的课，应该还会再用到。不过也有可能会改用 JavaScript， 也不一定。那手机的部分，微软的 Windows Mobile， 现在的 Windows Phone 哦，那 Windows Phone 现在也有 Win 8的可能会手机之类的也一起整合啊、哦。那这些都是微软的手机的功能哦，那也都是用 C# 写啊、哦。好，那游戏的部分，微软在2007年有推出 SNA 的游戏平台哈、哦，那所以这个游戏平台算是一个中阶的游戏平台，也就是说它其实是完全要写程式的，它的开发界面并不像我们上礼拜所看到的那个元件这样拉一拉就好了，它没有这样拉的画面，它必须要完全用程式写出来啊。那但是比较低阶的，这个中阶，我们说中阶，那就代表有低阶有高阶哦。比较低阶的写程式通常是用 C 语言或 C++ 哈、哦，那游戏程式哦，那像 OpenGL 或 Direct3D 这个就是属于非常低阶的游戏的开发函数库啊、哦。那那一种 OpenGL 如果你用它，你会发现它很像写游戏的组合语言啊、哦，它是很低阶的一种开发工具啊、哦、，Direct3D 啊、哦，那通常是用来写游戏引擎用的，就是说如果你想开发一个自己的游戏引擎，那你可能要用这个 OpenGL 这么低阶的东西啊。那 SNA 原则上就是用 Direct3D 开发出来的、啊、所以它是更低阶是用 Direct3D。 那更高阶的部分呢，微软没有出啊，那别的公司有出一些更高阶的游戏引擎，像是 Unity。Unity 这个游戏引擎呢，我记得赵宇翔老师今年哦，他的游戏程式设计的课程，他本来要用 SNA， 结果，上课的时候他询问同学说，那我们要用 SNA 还是要用另外一个游戏引擎，就是 Unity 哦。那 Unity 是我跟他说这个游戏引擎是很高阶，还不错。那结果呢？所有同学举手投票的结果是要用 Unity， 所以赵老师现在正在努力的学习 Unity 当中啊，因为他自己都还没学过啊。那 OK， 所以这个 SNA 算是中阶的哦，那你只要知道这点就好了。那接下来呢，跨平台的考量哦，如果你想让 C# 在 Unix、Linux、BSD 或 Mac OS X 哈、哦、上面执行的话，你可以采用 Mono 这个计划。但 Mono 这个专案其实本来是 Novell 主导的，后来好像已经独立出来了。那这个是 Mono 的网址，不知道有没有改变的。OK， 还在哈、哦，所以这是 Mono， 你可以从这边下载。那
这个你写出来的 C# 也可以在这上面执行啊、哦。那可以支援的平台有 OpenSUSE 哈、哦，这是 Linux 哈、哦，那 macOS 10哈、哦、，Windows、Solaris 和其他哈。好、哦哦，那 OpenSUSE 应该是放在 Ubuntu 啊之类的这些 Linux 的系统上面都可以用啊、哦。好，那其他的还有什么呢？我就不是那么清楚，看一下。好，有点慢，那就算了。好，那这不是我们的重点。好，那最后呢，C# 其实这个语言还一直在演进的哈。那它很多微软每出一代就会有新的语法哈。那些新的语法通常是为了强化它某方面的弱点啊。那像最近它加了什么匿名函数啊哈，然后 linQ 啊哈这些东西的。那这些东西是蛮好用的，但是我们这学期都不会讲到，因为基础的先学会比较重要。所以我们这学期会是用这个。那事实上我不是很支持微软的产品，不过其实在视窗程式设计领域，我认为它还是最简单好用的，所以我们这学期会是用它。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怎么样子写命令列程式啊。我先新增专案啊。好，这时候呢我们上礼拜用的是这个 Windows Phone 的程式，我们这礼拜呢就不用 Windows Phone 啊，我们这礼拜用的是主控台应用程式啊。那这个就是我们接下来可能连续大约三个礼拜都会用这样的程式，那写没有视窗的部分啊。那为什么要写没有视窗的部分呢？因为基础的程式设计你不应该把视窗搞进来，否则的话你会搞混。那这三个礼拜的主要目的是让各位把你原本在一年级学的基础程式呢，从 C 语言搬到 C# 上面。OK， 也就是说，你 C 语言学会了什么，你 C# 至少也要会那些东西，但是可能还要更多。原因是因为C# 是个物件导向语言，所以你 C 语言学会的里面不包含物件导向，所以这三个礼拜我们会把物件导向的部分也讲清楚。OK。所以这部分是我们会跟主控台应用程式打交道至少大约三个礼拜。好，那我按确定之后呢，它会建立一个专案。那这个建立完专案之后呢，它这个工具箱上面是不能拉的，因为既然没有视觉化的话，那当然就没有所谓工具箱可言了啊。那但是你打程式你会发现它还是蛮容易的啊，因为第一个它先帮你建好了一个程式的主要框架啊，像这样啊。那第二个呢，就是它的开发环境算是蛮好的，也就是说像这样你在学 C 语言的时候，你的开发环境可能没有这么好啊，原因是比如说它有没有这个 IntelliSense 啊，有些现在的 C 语言开发工具有啦啊，那大部分其实是没有的啊，所以它有没有这个 IntelliSense， 那如果有的话对你来讲写程式会容易得多啊。那在这里好，我们来写出第一个 Hello World 啊。那这个很习惯的哦，我们第一个程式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就是写这个啊，那我们就执行。好，那你会发现啊，执行到哪里去了啊？看不到啊。那原因是这个程式执行完，视窗就被自动关掉了啊，所以你会看不到。你想看到它，可以在这边啊，前面的这一栏按一下，它会出现一个红色球，这代表中断点。那这个中断点呢，你在执行的时候呢，执行到这一行它就会中断啊。
那中断之后你就会发现那个视窗没有被关掉，你把它打开有出现一个 Hello World。 OK， 那这就是我们执行，其实目前呢它行到这一行，有没有箭号出现在这里啊？执行到这一行就停止了啊，这叫中断。那如果你觉得 OK 的话，就继续把它执行完啊，那它那个视窗就会关掉啊。那大致上我们今天要做的第一个程式就是它，所以请各位照着我的方法啊，输出一行 Hello World 或者是你好啊，都可以啊。好，那请各位试试看。